三十五东方新地美酒添喜庆，二零一五年七月二十日，Life Zoom 一百三十一美女走经 Denise 林，小时候当过女童军，长大后事业稳定了，我决定投放多些时间在善事之上，公余帮助社会弱势社群及拓展青少年活动，好让更多年轻人有更光明的将来。加入辅轮社已两年，除筹备社区活动外， 也会藉与舍友开会及聚会的时间，带来佳酿齐齐把酒言欢。发觉舍友之中不乏对品酒甚有研究的。今年我获委任为符伦社区社长，就职礼的美酒当然要大方得体不失礼。七十七 cross 的香宾就职典礼对大人的意义，就如小学生的毕业礼一样隆重。梅香宾怎成事。 其中一位新任社长点了我的心水，G H m Cordon Rouge 来当主礼香槟。Cordon Rouge 是 G H m 的 signature，是香槟大牌子的佼佼者，由七十七个香槟 plus 酿制而成，气泡持久，带桃、荔枝香，入口带点干果及蜂蜜香，加上红大包装，十分适合中国人喜庆场合。

入口非常清爽，富西有香，两者适合配多款不同海鲜和肉类。不论是品酒初哥还是老手，都会觉得不错的理想之选。舍友最爱威士忌，平日社中活动除了香槟、红、白酒以外，威士忌也是聚会晚宴不能划缺的主角。从不同区舍中穿插，妹妹也会发现舍友所存存的心头好，妹妹也有惊喜。 我住台湾家乡的亲友也最爱威士忌，我每次必带 Glenlivet，Le 差不多所有年份也买齐。适逢今次就职典礼，再次品尝 Glenlivet Le 十二，在甜品与威士忌之间，我选了 Glenlivet Le 十二，柔柔的云呢拿木香带到口腔中，回香带甘蔗干果香，是不错的饭后酒一。 特首梁振英先生也有到场，与扶伦社前总监布 l i n 及总监 Peter 彭主持我们的就职仪式，非常荣幸。二、今年当上社长，行善之余，亦有更多皆与社友聚会交流品酒心得。三、就职礼不少得与大家狂欢热舞畅饮一番。四、G H M Cordon Rouge 市价三百五十美元四百美元。五。 卡曼 reserve the mill at Maypo Valley 市价一百五十美元二百美元六 The c l a n l i v e t 十二 year old single malt whisky 市价五百美元五百五十美元。Donis n l m lam, 法国回流香港女生，波尔多国际葡萄酒工商管理硕士，香港首位波尔多第二大学葡萄酒学品鉴系毕业生，正职经营酒庄独家代理，同时为国内洋酒业顾问及培训导师。 fb 2 wine testing photos in clay lamb designs in early.